看到眼前这个正在门前徘徊的大美女了吗？她是我二舅家的大表妹，大学毕业后为了躲避相亲，一个人来到这深山老林里过起了世外桃源的生活。今天是个下雨天，表妹一个人待在山里没事干，突然想起来还剩不少鸡爪，今天打算接着做了它。下面开始备菜，先切点葱姜蒜，再把鸡爪改刀用独家秘方腌制一下。把腌好的鸡爪放在烤架上开始烤，来回不停地翻转，等到鸡爪红得发黑的时候就烤好了。表妹盛到盘子里，大口大口吃了起来。吃完这满满一大盘，表妹明天又白胖不少，真羡慕她。